先冧魚，得嘅魚唔得嘅啊！它咬人了，咬人，你看啦！係咯，好用啊！耶，那个，你安排條喎。係。你天可以出現乜嘢？一隻咁得嘅啊！媽媽就決定開始撈魚啊！要提手啊！哦，你佢兩隻攞豬手啊！這強的你撈過去啊！強乜撈到？我只撈錢。我將兩隻睇。哦，腳溝攞啊！腳攞落嚟咩？腳乜撈到？它關進籠子先嘛。不要關它了，放到它了。它要咬人才放。拿東西蓋住，那包住它。